大家好，我是徐知毅。作为这次环宇大厦高楼火灾的亲历者，有一些话我一直藏在心里，想要告诉大家：火场真的很可怕。我这次很幸运，可以死里逃生。 可是，我就想问一句：咱们消防员救人也看关系的吗？西固<顾>，哎，南初，你在哪儿啊？你知道徐志毅发了条视频？什么视频啊？ 这个徐志毅是不是疯了啊？他明明知道都是一个公司的艺人，我看他这，家他这是要搞垮全公司。我是徐志毅，我觉得他改名叫徐徐若志得了。这是寰宇大厦高楼火灾的清理者。林路潇，不是，有一些你别告诉我你在他家呢？你藏在心里。哎呦，我的祖宗啊！我千叮咛万嘱咐，让你低调低调。我们就在家吃个饭，马上就回去了。哎哎哎，你听我说啊。 你现在千万不要乱动，我现在和韩总正在想办法解决，你哪儿都不能去，听到没有？等我消息。有一些话，我一直藏在心里，想要告诉大家。这徐春野，什么意思呀、啊？这下麻烦了。哎，别看了，你反复看，也是这些东西。 别看了，我也不想在意。但你看网上那些人说话多难听啊！那难听也不是一天两天了，不是吗？没事，别的不敢说，消防领域上，没有人比我们更专业。当天的救援流程没有任何问题，相信我。别想这件事儿，这件事儿呢，交给我们处理，好吧？ 好，开心点吧，每天愁眉苦脸的。嗯。娱乐圈最美新人，没有浪费母亲好基因。第一位，新晋小花难出，颜值、天赋、资源、恋情一样不缺，唯一的弱点是口碑两极分化严重。谁啊？ 啊？你怎么来了？你找我什么事儿？你去起草一份解约协议，发给徐志毅。协议上注明，赔偿金他就甭想要了。 后续，我们也不追究他在品牌代言方面的其他责任了。但是我有个要求，让他闭嘴，别再这么无底线的炒作自己，否则的话，就法庭上见。可是，韩董这么做，咱们的损失是不是太大了？我已经决定了，我不想再在一个有失义德的艺人身上再做任何投入。 你替我转告徐志毅，做义先做人，做人德为先。另外，你联系一下我们所有的朋友以及合作伙伴，就说以我来牵头，封杀冉东阳。我要不惜一切代价，让冉东阳这个跳梁小丑，从此从娱乐圈消失。明白。 等忙完之后，你把手头事情放一放，好好照顾南楚。我知道了。